生于中国四川省成都市的说唱歌手马思唯，是中国内地最出名的 rapper 之一，在国际上也有着非常大的影响力。近日，他在台北开演唱会，唱 Made in China 这首歌也引起了现场年轻人的大合唱，现场造极了。这段视频在网上流传开来，也引发了网友们的热烈讨论。有网友说看到这一幕十分感动，之后马思唯要入档的话，这一段可以写上去。还有人称呼其为说唱郑成功，解读马思唯的名字其实是马克思主义思想唯物主义者。不得不承认，网友们的脑洞还是相当大的。小编看到两岸因为音乐玩在一起没有隔阂，也十分感动，也祝大家看得开心。